真安静。就这样，静静看着夜空也不错。月色没有历史，它完整而原始，每晚都有不同的美。倘若你想要这轮明月的话，我还在想，会是谁？ 都喜欢安静，我们果然很像。你看，总觉得有点……问好，你在干什么？都湿透了。你说，到了海边就放轻松点。哦，也对。管理员，你看。 有好多鱼，啊？为什么盯着我？之前梦到你变成海豚了，看着就会让人安心。这一点真的很像管理员呢。我是塞勒涅，你或许会听过我的名字，但现在我只是一介歌者。后一曲亦是中路巨物，取名诀别。影界出鞘，前路已住，去吧。